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基隆市长小爱爸爸谢国良。今年是龙年，我跟基隆市政府全体的同仁要祝大家新年新气象，龙年行大运。在新的一年，我们的市政团队要更努力打造一个有爱的城市，我们基隆一定要变得更干净、更舒适、更安全。我是小爱爸爸谢国良，祝大家新春天天龙五吉，好运龙中来。